好，这是第三段，你看一下，我们要去网络上面找 Oracle ASM 函数库的，那个支持是很容易的，你可以找看到这边有 Oracle ASM Live 找一下，然后就找到这边来了。我们用的是32位元 Intel X86 架构，然后呢，我们的 Kernel 是哪一种？你可以顺便看一下，我们的 Kernel 是，Uname， 等一下啊，2.6.18x308.20.1， 这样子你就会找了，有这个就可以看308.20.1，这是最新的 kernel， 所以先把这个抓下来。这是 Oracle ASM support， 我要另存新档，我要把它存到。Data One 里面，然后 Oracle ASM Live 再存到 Data One 里面。哦，刚刚没有存进来，这边有存档的问题吗？有可能。好，我先放到这里。果然，再来，好，接着我们要抓的核心的版本不是 PAE， 也不是 debug， 也不是 Zen， 是正常版本，因为 KVM 并不需要这些东西，不需要 PAE 啊，也不需要 Zen 啊，它就是正常的。OK， 好，这三个 OK 了。我在实体机上开一个终端机，这是实体机，然后我去到 data 外目录，我把那几个答案扣过来，好，copy instructor 目录里面的 download。里面所有的 RPM 档，好，抓来这里，这里就应该有三个 RPM 档 ，Oracle ASM、Oracle ASM Live、Oracle ASM Support， 好，有了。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开虚拟机，用刚刚的 links， 然后 links 这里往下拉，你很容易就看到这三个 RPM， 把这三个抓回来 save， 这三个 RPM 里面只有一个是跟核心版本有关的，我们刚刚已经把软体都补足了，所以我们只要装上去就行了。OK， 所以现在人在这里。哎呦，我把这三个都放到根目录去了，这样不好。好，我移动一下 ，move。RPM 到 OPT 去。好，这样眼前就没有，就干净了啊。写信 OBT， 好，这边有三个 RPM， 这说实在安装时没有什么顺序的问题，它会自己帮你调，所以如果你乖一点 ，IVH 直接写信号点 RPM 也行，好，它会自己搞清楚顺序，先装 Support， 再装 Oracle ASM。再装 Oracle ASM Live， 然后另外如果你用的是 Oracle Linux， 你是不需要装 Oracle ASM Live。当我们这样做上来以后，我们可以去测试一下。你可以发现在 etcrc.d 的 init.d 目录里就多加了 Oracle ASM Live 的资源，在这边 Oracle ASM。你可以先在这边呼叫它 Oracle ASM，
好，然后呢，config， 这样，等一下哈，我们先确认一下动作啊。一般来说是这样，没有错啊。好，那我们这里。这个没有问题了。好，我们现在在这里针对这三个已经装上来 ，configure ASN on your note， 在你的节点上，或现在我们现在来做一个确认的动作。好，那我们的主态呢，就像在这个地方啊，请你直接执行 Oracle ASN configure。他问你 default user to own the driver interface 是谁在安装 grid， 你选回答的使用者是 grid， 不要忘记，好，回答错就糟了，你回答的使用者是 grid， 因为是两个使用者，你要装两个 instance， 你会很费神，这件事会相当的费神。所以等一下他问你 grid， 然后呢预设群组是 ASMADMIN， 然后其他都是 yes， 这应该没问题。ASMADMIN， 好，开机时要不要启动 library， 要，然后要不要开机时扫描 ASM 群组 ASM 磁碟机都要。OK， 所以你要等它跑完，然后呢，跑完之后，像这个后面的这个都还不用改，没有关系，把所有 Oracle 的软体都解开来，好，然后请确认你的其他的东西，等一下，好，它的安装将会花多少时间，好，这都还好。然后我现在他这边要切割硬碟，并且做出这样的过程。现在我要示范给你看的就是，我要让 Oracle 的 ASM Disk 进去，进来到我们的系统，所以我现在要关机。这几个连续的过程希望你看清楚。我已经把我在实体机上已经把我们的分割区都做好。你看，我在 LV 上面做了在 GLS guest ASM 1234567789，好，像这样。然后，虚拟机关好，打开这个，我开始把ASM 的 disk 加到虚拟机里面，我增加的是储存装置，是从外面来的那个硬体装置，在 device 目录里面的 GLS guest 里面就 ASM 1234567，好，就像这样。我们的磁碟机类型 driver 用的是 virtual disk。我可以把这个重复的拿来用，对吧？好，下一步完成第一条，接着再加，它是储存装置。好，我可以直接把名字贴上来，它是2号。好，这就是虚拟机的好处，我不需要真的买那么多硬碟，因为手册里面讲说，你每一个 ASM 的碟都必须是分开的，每一个碟只能有一个分割区来用。可是如果你没有那么多硬碟，哦，你用这个方法可能是最好的了。它是第三个。好，再加。它是第四个。
它是 Virtual I/O Disk。好，再加。它是第五个。好，再加。它是第六个，它是 Virtual I/O Disk。它是第七个 ，Two more to go。再加。这是第八个，再加，不，第九个。好，我一共加了九个，九个加了以后呢，拿来重开机。就好像我在主机里面加了另外九颗分开的硬碟，那我们的软体也可以顺便看一下，它开机时是不是也跟着把 Oracle ASN Live 也打开了。现在硬体前面开完，现在开软体，设主机名称，主机名称设上来，然后 iSCSI Target Daemon 启动网卡，所以重开机是必要的，因为我们做了网卡的设定，很多的设定，好，然后。以及 ASM Live 来了，在这边有没有 Scanning System for Oracle ASM Disk？ 现在没有，我还没有把它组合上去，所以会需要等一下。OK， 图形界面开出来。我们刚刚使用者也建好，所以现在我们使用的界面就不会是 root， 我们会用故意用 Oracle 这个用户登入。好，现在用的是 Oracle 的身份，然后开终端机，可以变大一点。这是用 Oracle 的终端机，然后另外再开个终端机，变大一点。这里用 root， 好，做两个身份。等一下还可能要换 Grid 的身份，那有了这个以后，事情会方便一点。为了让我们的那个视窗执行能够方便一点，我们可以先用。主人的身份，也就是 Oracle 的身份，把 Xhost 加个 Plus， 表示不限制任何外来的 X Client 来画图，就是任何的人都可以把图画上来。好，那我刚刚用的就是这个档案。OK， 好，现在是 ETC Profile， 我们刚刚把软体装完、设完，
好，然后 OPT 啊 ，Zippo packages， 好，现在做的是切割硬碟，对硬对刚刚丢进来的所有的硬碟加分割区，现在要做这件事，好，然后，所以如果为了方便，我们可以偷懒。我这边也把它身份改成 root， Oracle， 然后现在我去的是 service， 我们可以偷这样的栏哦， Oracle ASM， 好，等一下，我先切割硬碟。切割硬碟的动作在第五版上面没有合适的硬碟工具，所以就要靠你自己。Device VDB。这是第二颗硬碟，我们用的是那个 Virtual I/O Disk， 所以它的全名叫做 VDB， 它的分割区是建立一个主分割区一号，从头到尾看一下，这边每一颗硬碟只有一个分割区，那我先暂停一下，我做完九个分割区，这一共有九个，如果你还要再看一次，你看，比如说我现在存档存下去，这个时候我的 VDB 就有分割区。那我总共有多少个分割区，或者多少个点的 A B C D E F G， 就是刚刚的 ASM 1225，一共有九个 F disk dash L， 你可以看到一直到 VDJ 都有，所以我等一下要从 B。做完 C D E F G H I J， 好，一共八颗，那这中间的时间被浪费，我先把暂停，把影片停下来。好，我是暂停，所以等一下可以继续录。好，经过了辛苦的动作，我已经做到最后了。J 新分割区，主分割区，分割区一号，从头到尾，好。然后看一下，你看我们做了 VDJ1， 好，存档。那经过了刚刚的建立分割区的过程，我们可以用 fdisk-l 让你看到每个分割区 G H I J 全部都做成每一个硬碟。事实上在背景在实体机上是一个 LV 逻辑卷宗，到了虚拟机里面就变成一颗分割的碟，分开的碟，我把每一个分开的碟做一个分割区上去，分割区的类型并没有特别的指定，你用83就可以，上面没有要做任何的格式化，那它就像是实体机的逻辑卷宗一样， ASM 可以把这九个碟合在一起分做成各种不同的群组，等一下我们就会用这个群组来储存一些东西，而这中间它会分成很多的 AU， ASM 的 unit， 然后来分配这上面的空间。那我们在这里有这些碟之后，我们就要利用那个 ASM 的 lib 把它收进去。你看哦，我们可以，你可以用绝对路径，你也可以用 service Oracle ASM create disk， 好，这是 create 一个 disk， 你给它一个取一个名字，你可以 取名字的 disk one， 你所 disk one 所指的装置实际上是 VDB one， 好，Create disk， 第一万，等一下，好，我们可以看一下它可以怎么玩，这样，它会告诉你。有 start, stop, restart, enable, disable, configure, create disk, delete disk, query disk, list disk, scan disk，
那我们的开机过程应该已经把这个也给启动了吧？哦，没有启动。好，那我把它启动。启动完，我再 create D1 VDB1。 我这里有什么问题？先确认一下 cat plc partitions。 你可以看到我们这边有 VDB1 C D E F GH I J OK， 这边应该都没有问题。我们看一下这边怎么说。好，这是切割硬碟，把分割区做出来的过程，把分割区写下去，写下去如果都没有问题，我们先要把就是分割区变成 ASM 可以看得到的 ASM disk， 就像这样写。Oracle ASM create disk data 1，然后后面是装置名称。好，我们看一下。如果不要写这个，我们用不要写 service， 用 Oracle ASM。OK， disk 1 OK 了，我们换。大写 disk 2，我叫的是 VDC1 disk 2 already exists。 DC1 OK， 然后换 DVDD1， 我们用这样叫也许比较分得清楚啊。VDisk D1， 好 ，E1 Disk E1 VDE1 被标为 Disk 2了，没关系。你可以用 Delete， 像刚刚。你可以从这边看到它有个 delete 的做法，你可以把它的 label 去掉。好，这边有 disable scan disk query disk delete disk。 好， delete disk， 你看比如说他抱怨我的 VDE1， 我就可以用 delete disk VDE1 去掉。那我要再重来一次，这样就 OK。 好， VDF1， 好， VDG1，然后 H1 然后哦，我这边的 DH1 被标为 disk 3了，没那么聪明，所以我们用删除的。对， VDH1 然后再标一次 OK， 然后GHI VDI1 DI1 然后 VDIJ VDJ1 DJ1 OK。 有了这样的过程以后，我把九个碟都弄上去，我可以先用 Oracle ASM List Disks，可以看到有 DC1 DD1 DE1 DF1 还有 Disk1，
Disk One 变成了我的那个 B 哈，就所以呢，我们用删除的去把 VD， 我们故意写这个可不可以 ？Disk 大写 ，Disk One 可以的，所以我可以把 VDB One 变成 DB One。小写 ，OK， 再列表一次。你可以看到 DB1 C D E F G H I J 很漂亮，这样就漂亮了哈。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九个上来了。好，那我九个碟都用这个方法分到这上面啊，所以一个一个帮它做完。做完以后，好 ，scan disk， 你可以让它 scan 一次 Oracle ASM scan disk scan disks， 好，它把之前的记录清除，重新再扫一次。看它是不是能够正确的抓到这个系统上面有归类有设为 ASM disk 的来源，这有一点像是在 LVM 里面做的 physical volume 实体卷宗。好，你可以再列表一次 list disk， 就看到 VDBCDFGHIJ 九个碟。好，那九个碟已经准备好了，我们可以开始安装软体。好，开始安装软体，等一下我们会从那个来做，然后那个我们会改变一个使用者的身份。那为了切割方便呢，我就先把录影停下来，稍后来看下一集的安装软体。